Let's dance, 'cause tonight we're fire break out, going straight to the top. Let's dance, forever we're young. Here come the new kings, here come the new king. Let's dance, 'cause tonight we're fire break out. T1反其道而行啊！ Okay. 这个版本没有人再选克里斯塔了，他们在版本 buff 之后，对，克里斯塔的那一技能蝶毛的伤害是有增加的嘛？是的，重新把这个组合拉回了职业赛场当中。对但我结局最后是库奇。就你在团战当中是有办法限制这个雷兹，但是线路上的线权可能还是被雷兹推。对，可是我觉得最大的差异会是我们刚刚所讨论的、中路打得非常的激进哦，换血狂换相位触发了，有人有一颗蛋，有人有一颗蛋，插一下普攻，我有蛋。有算到这么细吗 ？Faker 的那颗光头能当颗蛋吗 ？Faker 头上应该是有戴皇冠的，我严格来说。就是水滴，然后跟大天使，就水滴跟那个时光之杖一起出的，所以它的叠层是会比较慢。那前面冰鸟的优势就会在那个装备差会体现出来哦。这件事情越过兵线做压制，但是被冰墙给缓速到。对，就这个节点，我们可以特别关注 Chovy 是不是会要去往他上一个系列出的那个装备去走哦。就差别就在于冰鸟想要借着雷兹还在叠的时间点抢先来到他的强势期，是的。但是丘比回城的过程，旗子Owner 这个旗子没有插到，还是让丘比回补 TP 出来了。对，能够去叠的2件装备哦，水滴跟大天使，确实需要时间了。而且下路线其实也没有因为克里斯塔瑞纳达的关系有太大的落后，但 Canyon 中路这波 W 戳到了 Faker， 有机会。这波是有闪，但 Faker 选择不按这个闪了，手杀轻松的落在了 Genji 身上。下路反而我们前面提到要透由下路的，就是选角优势来控小龙，现在做不到这件事情哦。但是 Faker 是卡了一个丘比回线的时间点，好像有机会抢看看。T1回来看了一眼，因为但是下路贝亚达是 TP 回来的，走不太过来啊。有机会抢吗？配置6等，6等想推看看，往龙坑里面撞 ，Carry 走进去，但是龙已经被 Canyon 收下来了。赵信先开出星月无双，这里有一个8的灵智命运，把2个闪现直接跳飞，闪现的 Q3，但是赵信先倒了。哇，最后一秒没办法击杀，后面 Duro 宇宙制约晕2个，但是 T1要把人头全部捞回来，丘比只能暗闪离开龙坑，后面的。Ruler 的炮弹距离差了一点点，怎么样去越过卷居的阵容就会来得比较难一点了。甚至说第一条想又在卷居这边，如果待会去做小龙的提速，前期阵容阵地上的优势还是在卷居这边的哦。卷居的阵容其实也不具备边线分推的机会啊。大绝直接开撞到了，撞到举起来，要直接炸开来了。有机会单杀吗？上9等补了一口血，但是都是走不掉了。先按闪，先跟闪的 Q 技能。一锤定赢上路的单杀 King， 这就是 King 的塞尔达，而且下路也要出事了吗 ？Cannon 给了一波压力 ，Owner 正在往下路 cover 的路上。这波单杀很关键哦，在打野都没有介入的情况下，但这波8到手有拉到，配上嘉文的一 Q， 迫使 Cannon 要交大绝，但是有远端的恶意收购把赵信给买了过来。Cannon 最后无奈只能往前顶，但是被 Pace 拿到击杀。有点太深了但是你也看得出来，我们先看这一波上路线。好的 ，Q 技能挂到，杰西把人给锤开了嘛？对，锤开之后就在等第2排哦，知道你没有锤，没有1技能了，直接找这样的机会去做强开，痛，太痛了。对，OK， 他搞到过。连带导致 Genji 选择换了一波线把双人组派上来，但是 Ruler 在扛塔 ，King 也在扛塔，杰西推了上来，要瞄准后面的 Ruler， 但伤害差了一滴血，按了一个死亡闪现 ，Ruler 双招掉了，被多人换了一个1换1啊，好亏啊，亏烂呢。但其实说真的不用那么急呢，因为下一波兵线要续上巴德也卡住的话，理论上好像不用这么急。巴德也急了呀，TP 来了 ，TP 来了，失误，但是 King 来了。有球果绕过来了，也有大绝的哦。雷兹先放符文禁锢，这个巨斧毁灭劝退了 T1， 但是冰川风暴给了 T1 很大的压力。是这边 T1 可以拉掉，多兰一个人可以在上面转塔，虽然没有 TP 哦，拖时间。对 ，T1 把龙的仇恨值给拉了过来，尽量拖。杰西在爽转，再帮杰西发育了。哇，杰西这波太赚了。其实可以不打，放了。
毕竟通常你对到赛恩要比的就是谁团战比较有用。没错，这边两边的下路都直接放线要来打阵地战哦。预示者，但是嘉文这个位置有可能被针对到 ，Owner 知道自己的位置很危险，直接交闪。哇，还多这个球果可以吃，而且右边的人已经被河道当中的丘比给劝退出去了。现在 T1 要怎么走进来？被冰墙给卡开了。但卡的时间点是不是有点太早？嘉文可以 EQ 进来的、哦。Owner 是没有闪的，但这波要用 EQ 走进来。一听到了，冰墙效果结束了，宇宙之月也结束。谁的？1500 EQ 走进去，5滴血，预示者被 Canyon 拿走。那进来的人呢 ？Owner 浩劫降临，迫使 Ruler 要交 King 很弹 ，King 很弹。往后飞，但是这边身上很多毛，地中后面有一个巴德大绝闪举起来，三人举2个人，克里斯能跳多久？能不能拔毛？先复活了一个，但是复活不了第2次。卷举打了一波1换3，还吃下了预示者。连多人都进不来，只能交闪现。后面闪现冰墙缓速到冰川风暴 ，Q 技能正中红心。河道他们是连预示者放都不放，直接动这条小。因为他们发现说 T1 的站位是没有要来争夺视野的，你根本不敢来。对，你来了，我预示者放了，甚至直接开战。巴德大绝命中了，机器上有闪，这个宇宙制约。哎 ，Q 技能是有规避掉，还是有晕到。闪现直接哇贴脸把巴德给换了。其实有帅耶，杜兰这一波。但就像你说，只换一个巴德，如果把冰鸟头上这300多块领出来，可能就很能接受了。对，但是会要看一下。但是上路又是巴德，大绝一转好就直接放，但是被 Faker 开鬼步之后扭掉了。对，这边扭得不错，扭掉巴德的一个大绝。哦，如果边线雷兹被对方给进攻成功的话，这个巴龙可能也不保了。对。要看一下下一条的小龙，对卷局对两边来讲都很重要。哦，但是对 T1 来说，这个阵容如果是打防守很不妙。对。反而是卷局目前一直利用冰鸟推线的优势，加巴德游走给大绝，想再抓没鬼步的，又在抓。雷兹这波只剩闪了，但 Faker 往后拉扯，后面的 TP 来自杰西，杰西没闪，每个人都来抓他嘛，机器人都往前锤，杰西没闪，往后飞，杰西后面有车，Faker 交闪躲掉，但是 Owner 压那个闪现躲掉，侧边 Carry 放出有一收割，但是没有盖到人，盖了4个人，但是后面有人跟到上来拿 Carry 选择往前直接弹，佩子也往前跳，但是 T1 没有任何的输出，卷举完全不怕，正面跟你打了一波0换4，巴龙要被卷举接手，那怎么输嘛，对不对？真的有点难输哎，卷举很难输了。闪现直接捅了，车是一个预判车吗？被杰西给锤走，但是球迷没闪，球迷没有闪，能不能换一个冰川风暴？选择一直放，但是有瑞纳达的打药，可以，有机会，再一下，打不到球迷活下来了，球迷1打3，这样没事。中路位置 Ruler 也单挑。也把佩子给打退，还有远端的致命运，还被判断到一个灰尘的位置了。杰西被留了下来，多人这一次想换已经来不及了。球迷已经算是给机会了，但是就是杀不死他哦。这一次回去又补了探索者护腕，球迷是真的不怕了。双发预装还是不错的哦。冰川风暴又给了 T1 守塔的压力。巴龙的效果还有36秒钟 ，Faker 被卡开了，这个雷兹是没有双招的，远端恶意收购被丘比的惊人给躲掉了，后面 Canyon 远端的风雷迅驰把对方雷兹给戳了下来，那好像要一波喽，而且闪现的宇宙制约，现在冰墙在娟剧的叹息之墙面前 ，T1 没有任何机会，4名成员的阵亡让娟剧25分钟。就要把系列赛的第1场比赛给收入口袋。对，你看多兰伤害是真的打很高，他有很多的那种单挑也好或被抓的名场面是秀了对方没错，可是，在一进到会战，这个 T1 这个阵容就是很难赢。